對於公眾嚟講，大家都會好關心一個慈善機構嘅財務管理同埋信用。喺2013年嘅財政年度，加拿大世界宣明會嘅善款係3.95亿，其中有1,000,000咧係華人社區嘅捐款，而所有捐款嘅來源咧，71%係私人或者機構嘅捐獻，16%係物資嘅捐獻，13%咧係加拿大政府嘅撥款。我哋嘅財務支出亦都係根據加拿大稅務局同埋 Imagine Canada 對慈善機構監管嘅標準嘅。喺2013年，81%嘅捐獻咧係直接用喺援助項目裡面，5.2%係行政嘅費用，13.8%咧係籌款嘅費用。我哋喺過去連續3年都得到優秀財務管理嘅獎項。這個獎項咧係由皇后大學商科系同埋安省特許會計師公會發俾加拿大世界宣明會嘅。世界宣明會喺全球嘅扶貧發展工作咧係由幾個夥伴咧組成嘅，缺一不可。加拿大世界宣明會咧係支援辦事處，即係籌款單位，將窮困人士需要嘅信息推廣。另外咧係前線嘅員工，即係服務辦事處。他們親自去監管和實施所有的服務項目，輔助貧困的社區達到自力更生的地步。助養兒童社區發展計劃通常是由10年至15年不等，當地政府亦都是一個重要的夥伴，他們都要付出部分的資源參與和認同宣明會的工作，為當地人士的需要設計一些發展的項目。最重要的伙伴就是捐款人的支持，你们的一分一毫都是关心和帮助，影响着这个地球村上穷困的小朋友、家庭和社区，将希望带给他们，令他们的生命不再是一样。小朋友和成年人，他们可以喝清洁的食水，小朋友有机会受教育，宣明会将农耕的知识传递给农民，令到他們的農產品可以強壯地來到生長，家庭經濟得到改善等等。今年有47個加拿大世界宣明會支持的助養計劃可以結束了，因為他們已經可以自力更生，我們又可以繼續去輔助，另外去開一些新的助養計劃。所以你的一個電話是非常重要的，快點打電話來助養小朋友吧，1-800-268-2776。如果你已經助養的，或者可以考慮助養多一個，每個月39元，一日一杯咖啡的錢，你可以做得到的。